知道为什么我要一直把你养胖吗？因为你胖了之后，就卡在我的心里面。然后，赏你吃个虾，很烫，很烫，很烫。你要说 no 吃虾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要说 no 吃虾 no 吃虾 no 可能哦。之后，这的确眼泪真的一直不能停啊，就是。变胖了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哎，大家觉得我有变胖吗？我怎么知道吃他吃太多？我当然知道了。